受到强风侵袭，树干硬生生被折断。2号强风大雨肆虐澳洲南部，造成1名妇女死亡，超过12万人断电。紧急服务部门表示，有树木倒在维多利亚省和新南威尔斯省边境的一个公园小屋上，导致1名63岁妇女死亡。This is obviously a very sad and tragic set of circumstances for that woman's family, and my thoughts and sympathy go to her and also to the emergency services who responded to that incident. 受到恶劣天气影响，有住家的阳台也出现了冰雹。澳洲当局表示，维多利亚省紧急服务中心一夜之间就接到了2800多起报警电话。大部分是因为树木倒下或建筑物受损。维多利亚省政府2号发布警报，提醒民众应该避开沿海地区。除了有危险的巨浪之外，悬崖地区不稳定的土壤以及低洼地区的洪水也要留意。欢迎新闻周安格综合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